花莲寿丰乡农会今年推出六项礼盒，不但有火锅料、年糕组合，还有每年最多人抢购的有机蔬菜箱，提供300份让消费者线上购物。光是蔬菜箱的销量就提升超过20%。不过每到年前物流容易塞车，农会提醒消费者最晚在1月20号前完成订购。寿丰乡农会总干事黄启祥表示，今年年货有六项商品，包含虎府生丰肉多多组合、虎府贺岁开运锅组合、长寿丰沛健康宅配箱、鸿运高照贺岁伴手礼盒、圆满伴手礼礼盒，以及顾客自行搭配的组合。那我们的长寿丰沛，在去年整年度，这个尤其是有机蔬菜的部分，在行销上面，得到大家的肯定跟爱护。那今年是虎年，那我们应景在过年前推出这个年菜礼盒，大概有总共有六个主项哈。那相关蛮多的这个我们在地的有机的食材，提供给我们的消费者。黄启祥表示，农会宅配箱业务量逐年提升，有机蔬菜宅配量跟去年比较，今年成长了20%。在这个大家在过年期间要买年菜，又会到这个比较人口人群聚集的这个市场，或者是这个卖场哈。那去年因应这个疫情的状况，其实我们的宅配箱的这个业务量也是增加很多。那有部分的消费者会觉得是说，我们为什么没有办法做到，就是说每一个消费者都有办法提供？因为我们是走这个健康宅配，是走会员制的，我们必须先保障我们会员的这个权益。那当然我们还是会尽最大的能力去把我们这个有机农友户的这些蔬菜提供给这些消费者。由于宅配箱有会员制，必须先保障会员权益，会尽量将有机蔬菜提供给其他消费者。有兴趣的民众可以上寿丰乡农会官网查询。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